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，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？字不如表，表不如图，图不如视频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教师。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。我的目标是够全、够新、够精。听高老师细说 PHP。大家好，我是熊联的讲师高洛峰。大家好，我是妹子。上节课呢，我们看了修改这个模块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这节课我们来看一下删除，都是通过有一个操作交给 PHP 发送SQL语句，就是在数据库里删除，对不对？对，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删除这个链接给了谁了？还是给了列表界面，对不对？对。因为我不想写跳转，所以给了列表界面，也就是给了我们的这个页面，对吧？那这个页面如果写删除的话，那就是列表是不是就显示不好了？对。所以呢，我们在这里边先要做什么呢？在列表界面我们点删除的时候，是不是传过来一个操作是 DL 啊？我们判断有 DL， 那我们就是什么删除的操作。所以这里边如果 $set 判断 $f 下划线 get 里边的谁存在啊？ action 存在，对不对？那有 action 存在，当然了你可以写在一起或者是分开写。这里边如果它存在并且到时候先 get 谁啊 action， 如果有多个的话尽量用 switch case， 对不对？单个的话这么写就可以了。等于 dl 是不是在这里边是做删除的操作呀？听懂吗？在这里边做删除的操作。那如果删除一条数据相对很容易，只要写上 SQL 语句等于看一下 delete 删除 from， 对吧？从use books， 那如果不写条件的话整个表都删除了，对不对？删除小写写错了吧？没错啊，加上 where 条件 id 等于 $f 下划线 get 里边传过来的 id， 这样的一条语句我们就可以删除，对吧？然后这里边执行 result 结果集等于MySQL 下划线 query， 对 $SQL， 然后我们判断如果 SQL 语句没有问题，并且有影响行数，对吧？大于零，这说明我们怎么样？有影响行数，有删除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这块直接输出数据删除成功，否则我们这块写上输出数据删除失败啊，对，失败，数据删除失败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可以点删除按钮将数据删除掉了，对不对？但是有一个问题，什么呢？在这个页面用户经常查看数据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在删除这块如果不想删但是误操作呢，鼠标在上面晃来晃去，到删除时候不小心碰了一下触摸板，对不对？删除掉了。那数据没了它不会进入回收站的，很危险的，有可能你还没有感觉到。对。对吧？所以对于这样的情况我们一定要怎么办呢？做一个防范措施，这是必须的。那这块得用一个 GS 语句，也就在这块 on click， 在链接上先会执行它，咱们要这个点击如果不成功咱们就不往下走，对不对？返回一个确认块 show nfirm， 这里边写上确认要，但是外层是什么？外层是不是单引号啊？把零单引号转移行不行？你确定要删除这条记录吗？这条这个图书吗？那哪个图书你如果想要它看到，那我们可以怎么的确定要删除那个 book name， 这块我们可不可以用
book name 写上这块，对不对？这样的话，你看，如果它误操作，它就会弹出一块，就会好一些了。这步是必做的，比如说点击删除，你确定要删除细说 PP 这个图书吗？取消，它就什么也不做，对不对？如果我第二条，你看我先点的是第二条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确定删除这个书，确定删除即删除成功，是不是一三没有第二条记录了，对吧？那这个现在咱们是做到了怎么的删除，对不对？单个删除。那有的时候我们操作这边有多个删除呢，选中删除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怎么做呀？啊，当然了，删除你想漂亮的话，做一个漂亮的按钮或者图片，对不对？那全选、反选、全部选这个动作是用谁来写的？对，是用 GS 来写的。大家怕没接触过这个 GS 代码，我就先略过了，对不对？很简单，几条代码就可以，好吧？那它主要就是我手工选中之后，多个挑中的之后，一点删除把它删掉，对吧？多个删除 PRP 怎么处理？那我们在这块提交，但是这个提交现在是一个两个字不行，对不对？我们得把它变成一个表单的提交按钮。那要想变成，因为这个复选框是不是表单呢？对不对？既然是表单的话，那我们就需要在外层加上这个表单 form， 不然的话它不是表单，你提交不了，对不对？这块也得加上 form， 这样的话才是一个表单，对不对？另外这个表单提交给谁啊？啊 ，action。是不是提交给自己啊 ？MO 是 list 点 PRP， 是不是啊？然后方法 METH 方法等于谁啊？是 POST， 是不是 POST 提交？这样我选中的，我再点这个提交按钮，就能把选中的是提交过去。这块我就可以变成一个 input 类型等于什么？等于 SUBMIT， 对不对？名字等于。do SUBMIT， 然后 V 流值等于删除两个字，是不是这样就可以了？我们来看一下界面，刷新，是不是删除按钮了？我可以把选中的一点在按钮，是不是提交给本地的界面？你看，是不是还是提交过来？虽然我这里没写，对不对？还是提交给本页面，对不对？那提交本页面是不是得告诉他动作我是删除啊，对不对？那前面咱们这个页面是不是这块已经处理过单个删除了？在这块判断用户是否有动作，对不对？然后这块什么动作呢？这个是删除图书的动作，当然有可能还有其他动作，对不对？删除呢，这里边就得分了，怎么的？删除单个记录和多个记录，是不是得分两个呀？那首先我删除多个记录，也想在这里写，是不是应该进来才能写呀？对不对？进来的话，进到这个 if 里边，是不是得有个动作 action 呢？对不对 ？action 还得等于 dir 啊，对不对？而且这是用 get 提交的，而我这用 post 的提交的，看到了吗？那怎么办呢？表单里边这块加个问号 ，action 等于 dir， 是不是这个是用 get 提交的？只有 action 自己用 get 提交的，对吧？这是用 post 提交的，能看到这个意思吧？好，那我们现在也能进来了，进来之后。我们就得看一下，我把这些删除语句我先注释掉。我们先分别打印一下 get 和 post， 看一下都是什么值。打印一下刀了符下划线 get， 再打印一下，我先打印的 get 带的，打印的是 post， 对不对？好，要想会处理数据，就得先看一下这数据怎么显示的，对不对？来，我点一下删除，你看点单独一数据，确定删除吗？确定，是不是 action 等 dir id 等于三 ，post 的为空，对不对？我点任何一个 dir id 等于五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这块如果选择多个，点删除，
是不是 get action 还有啊？嗯，等于 dir 对不对？但是 id 是一个数组，看到了吗？为什么是一个数组？因为我在提交的时候，我这块是不是用了中括号啊？名字 id 等中括号。如果不用中括号的话，最后一个会把前面的覆盖掉，对吧？那这里边是一二三四五六，是不是六个值啊？嗯，我现在只要把判断什么？判断 post 的有没有 id， 如果有的话，就证明是删除多个；没有的话，是删除单个。嗯，所以我们需要在这块做一个判断。看一下啊，这个地方，如果什么叹号 emptyi 判断谁呢？判断到时候在 post 里边有没有谁啊？有没有这个 ID？ 如果有这个的话，证明是删除多个，对，删除多个，对不对？嗯、否则的话，这个地方是什么？删除单个，对吧？删除单个，那我这个去掉，这条语句是不是就删除单个的？嗯，我只要判断多个，写出删除多个语句是什么了？行了，对不对？传过来多个 ID， 那我最好这么写，因为是传过多个语句嘛，对不对？比如说传过来一二三四五六几个，对不对？那我这块对。这块我们就不能用这个了，用什么 ？ID 在哪几个？这里边一二三四五六，那我就删除这六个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传过来的是什么呢？语句可以这么写，但是传过来是 POST 的 ID 里边是个数组啊，也就是我们看到的，是不是这个值？我只要把它用逗号隔开，是不是就行了？所以这块我们只需要加什么 ？IMP。连接 impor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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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连接那个词 import import 对不对？这样的话是不是组合呀？按什么组合？按逗号将谁组合呀？将大陆下行 post 里边的传过来多个 id 我去组合，看到了吗？这样的话我就能组合成语句了。我们可以在这输出一下这个语句，看一下是不是这样的 circle。 当然直性 circle 语句的代码是一样的，没有必要把直性 circle 语句的代码写两遍吧，嗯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先试一下。比如说我现在点单个删除，假如说我把第五条记录删除，点一下删除，确定删除吗？确定，是不是delayed from id 等于五删除五了？如果我选择第一个、第四个和第七个，我点删除，看一下，点删除，你看是把 id 在一四七，剩三和六两条记录了，对吧？这就是咱们的一个写程序的一个流程。当然了，咱说了，这样还是不安全的，用户万一误操作，是不是就不想删也删了？所以咱们一定要怎么的，加上防止用户误操作的代码。可以在哪加呢？可以直接在这块加 onclick 按钮上加 onclick， 对不对？那或者是，其实你学过 JS， 你就会知道里边有一个 do su， 是 on sub mit 这样的一个事件。这里边一样 return 返回 cunfirm， 这里边写上你确定要删除这些图书吗？因为多个，所以呢用了这些的语句，对不对？这个咱们看一下，刷新，因为刷新是上次的提交，对不对？那比如说点下图书列表就没有了吧？假设我全选，点删除，是不是这些啊？我点取消，是不是没有啊？我现在一点删除，先看一下，我现在一点删除会不会有提示错误，有没有问题啊？数据没有会怎么办？删除，确定，是不是空了？嗯，对不对？嗯，那如果有提示到，咱如果用 for 便利数组的话，有的时候就会便利空数组会就会有问题。这条语句变成是没问题，对不对？嗯嗯。现在咱们在整个的一个主体的功能，除了搜索功能，是不是登记起来了？嗯啊，那咱们再添加，比如说一本图书，
继续说 PRP 出版社，电子工业出版社，作者帅哥，价格这是一本非常好的书，推荐给大家。添加好图书列表，我们是不是还可以修改啊？这个过程，比如说，这也没需要的啊。是很好，就修改一个这个，修改成功，对不对？图书列表删除我就不演示了，咱还是留一些数据吧。咱们还要做搜索和分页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些数据也是不够的。那大家呢，可以在课下用的时候多添加一下自己的数据。好，这节课咱们就教到这里，下节课咱们来完善一下搜索，好吧？多搜索的一个过程。嗯。还是看一下吧，是先做主体功能，还是最后做搜索呢？嗯。还是优化吧。咱们下节课咱们再决定，怎么样？好，再见。拜拜。初学者在学习一门编程语言时，总结能力非常差，胡乱学习，对学习的内容和方法没有掌握，对行业的发展毫无了解，对自己的未来也很迷茫。为此，峰哥推出每天60秒语音，为你答疑解惑。加入峰哥微信公众账号，让学习成为一种习惯。用微信扫描二维码，或者搜索高乐峰兄弟连，出来一个高大威武、有内涵的帅哥，就是我了。点击关注，我就会天天骚扰你。